照片故事之三来自 Monster X。盲插这个团音乐主妇黑胖风，舞台之外的公开场合则专走中二风。与苏舅的顽劣 B2B 的鬼畜不同，盲插的中二是略带日漫气息的虎虎生风。上周参与电视节目录制，下班路上两位成员的装扮惊呆众人。李周宪自发性强制隐身，用帽子口罩全副武装，所谓我看不看清路没关系，你们看不到我最重要。任昌君则大辣辣的糊着面膜收工，在站姐们的强光洗礼下，很像 B 级片诡异中透着一丝喜感。在标签决定一切的当下 idol 圈，独团难做，仅有的几团派系又各不相同，百毒齐放，远比同质化严重的 idol 音乐和人设要有趣的多。